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更换发电盘这边的曲轴油封，其实跟传动箱的曲轴油封是同一天啦，只是那边拆太久了，讲的太多了，所以那片时间可能会很长，那我就分2片下去拍。可以看到我已经拆到可以看到电盘本体了。那外面这边其实就是螺丝拆一拆，把外盖拔掉，然后把风扇拔掉。我是选择没有拆排气管啊，这样子是比较偷懒，只是难度会比较高一点，因为到时候你在拔电盘外盖的时候，风扇这边的外盖的时候，有点难度。那拆电盘这边需要特殊工具，所以这个如果你们要更换的话，就可能要稍微的准备一下。然后在拆之前要确定哦，因为以进站来说，它的电盘在拆，它的特工是反牙，然后是细牙的，然后相对的里面就是一样的牙，也很细，所以你里面的灰尘一定要先清干净，要不然你在上的时候可能会卡住，会上不进去。然后牙都清好以后就会比较好转，尽量的把它转到底以后，然后里面这一只是正牙，它就是利用外面这个固定电盘外盖，然后用里面这个锁进去，它会把它逼出来。稍等一下，这个我在换发电盘那一片好像有拍过了。稍等一下，拿活动扳手固定外面这一个，然后里面用冲击扳手把中间那只螺丝锁进去。这样就起来了。然后特工在锁的时候记得哦，特工一定要尽量的锁到底，你不要锁个几牙就开始打哦，很容易把牙打坏哦。你看漏油漏到里面这边都是了，然后这边很夸张，我上次换发电盘清过一次，然后现在又来了，所以这个也是一样，不换不行。然后一样在拆之前尽量把它清干净，避免到时候在拆的时候有脏东西掉进去。然后因为刚刚我的清洁剂全部在传动箱那边的油封全部用光了，我这边可能只能这样子慢慢刮。那大概聊一下两边拆装的难度。其实发电盘这边比较没难度，问题是需要特殊工具。那传动箱那边就是你在拿油封的时候，可能稍微要有点技巧，跟找到适当的工具。就像我在那边，我是拿弯嘴式的尖嘴钳，刚好利用那个角度下去把它拿出来。那像这边，电盘先拆掉应该会比较好清。像这边可以看到3颗十字的要拿掉，然后这边2颗十字的也要拿掉。稍等我一下。然后要把电盘拿下来的时候要注意哦，因为它这个气包线
不能被刮到，要不然如果你一刮到它破皮的话，很有可能会漏电，然后可能你的电盘就会出现问题。所以拿下来的时候，可能找个东西把它包一下，然后放到这上面，这样子会比较安全。找一块布把它包住。线束这边有个软塞，你要把软塞分开，这样线才能拉得够长，才能放得上去。好，这样子把电盘包起来放上去以后，就可以清洁这边的脏污了。像这边有没有可以看到这边油就是从这边漏出来的？有没有这边油都是从这边漏出来的？这只就是曲轴，发电盘这边的曲轴，这边的油封在漏，所以这个它的位置跟传动箱那边差不多，只是这边有机油帮浦在这边打，所以它喷溅出来的几率会比较高。那先把周边清干净以后，3颗8号的就可以把这个拔出来了。如果没有角度夹的话，你可以锁一颗螺丝锁上去，然后夹那颗螺丝，慢慢把它摇出来也可以。然后记得哦，不管是换这边还是换传动箱那边的曲轴油封，记得机油一定要卸掉，要不然到时候你机油可能会流的到处都是。好，大致清干净以后就可以开始拆。它螺丝有长有短哦，要注意哦。下面2颗是一样长，然后上面那颗是短的。然后直接拿长的螺丝锁到这个孔上，然后慢慢的摇，慢慢的拖，轻轻摇就好了。它这个没有很紧，因为这个盖子外面是一圈胶圈，做防漏，所以这样子有没有？这样就下来了。你看，之前的店家多偷懒，他连电圈都不舍得换，直接上胶，难怪会漏得这么严重。这个点爱清，有没有？机油不先漏的话，会漏得到这边会漏得到处都是。
然后它的油封就是这个，有没有在这边？然后盖子先清一下，然后像沟槽里面，像这个沟槽里面一定要清干净，要不然到时候你胶圈上去的话，可能会如果没有清干净，可能会从里面漏，这个要注意。然后里面这边有一圈纸垫片，像这个纸垫片，如果你有，我是建议都换新啦，因为这个不是那么好拆，这边很好换啊，但是拆很麻烦，所以如果有确定要更换这边的油封的话，建议是换掉，然后记得要先检查，如果你是中古车，先检查看看你里面的这张纸垫片还在不在，然后在的话就要记得把它拔下来。一般来说，这一张垫片很少在上胶啦，所以应该稍微拿一次的稍微要扳一下，应该就下来了。这个都脆掉，这个很难吐，手机在前面很难弄。稍等一下，然后在刮垫片的时候要小心哦，因为如果你的垫片也很久没有换，它在螺丝孔的附近会粘得很严重，然后这个角度真的很难把它清干净，只能说找一把扁的小的一支，慢慢的刮。你看像我这个都没有刮得很干净，因为这个真的刮不动了，因为它刚好在边边这边。好险垫片它是垫在平面，它并不是垫在外面这一圈，外面这一圈是靠那个胶圈在做漏油，在做防漏的，所以这边尽量刮干净啊，然后真的刮不干净的话，就尽量把它刮平就好了，不要说你的一只螺丝刀划过去，整个就会很严重，就会发现很明显的高低感，尽量刮。尽量把它刮干净，然后在刮的时候小心哦。这个齿轮是塑胶的，然后老车的话，如果没有换过这个，应该都很脆弱的，所以真的就只能尽量。像我现在就这边有没有还有一点黑黑的，然后还有这边，其他我是都刮干净了，就是因为这个齿轮在这边很难去处理，很怕把它弄坏，所以我可能就是刮到这边了，那把这边的残余物清一清，然后检查一下看看有没有什么脏东西有没有卡在里面，因为机油帮浦就在这边了，所以尽量小心。那盖子这边就比较好处理了，就可能如果有沙子的话，拿个沙子稍微磨一磨，要不然就像我都会拿锯板做小工具，像清火星塞的啊，或者像这种吐垫片的啊，都很方便。所以锯板断了，不要急着丢，可以留下来做个小工具。就尽量的把它整理干净。老车了，很多东西都很脆弱，所以在整理的时候就尽量小心一点。像这个边边这里面的缝，也稍微尽量的清一下。然后这边有个定位销，这个小心不要掉了。然后油封的拆除就很简单，你找一个套筒，刚好就像这样子，刚好可以跟它一样宽，就从这边敲过去，它就从那边掉出来了。找一个平的地方，然后找个东西垫在下面，然后套筒放上去，小心哦，你不要把定位销敲坏了哦。这个定位销应该是可以吧？好，
定位销先拔下来好了，这样再敲比较安全，才不会把定位销敲歪了。好，现在就下来了，然后把旁边这边清干净，有脏的啊，有油啊，都要清干净。像这个油封当初在装好像没有装到位，它这个边边卡了很多脏东西，有没有？这边没有卡了很多脏东西，它没有装到底，没有装到位。这边就轻轻的刮就好了，不要刮到它有刮痕，到时候你再装就可能会漏油。就把脏东西刮一刮。其实应该如果装得很仔细的话，应该是不会，这边是不会脏才对。好，现在就干净了。然后垫盘这边的油封料号是这边，这个是它的料号。像这个一样，它里面都已经有上油了，然后我们就边边这边稍微上一点点油，然后把里面这边的油抹均匀就可以了。这边的油不用多啦，主要是要让它滑，比较滑顺而已，不会说橡胶没有油涩涩的，然后你滑进去的时候可能刚好跟金属摩擦力太大，然后里面这边把它划开。然后要记得哦，看得到弹簧的这边一定都是朝里面，有字的这边都是朝外面。好，放进去，然后平均的稍微的压一下。这边这个就很好上，你只要平均的上就很简单就进去了。然后一样拿这个套筒，这边可能要再拿大一点，从这边是可以拿小一点的，但是从这边就要拿大一点的。我发现拿英制的套筒，像这个7/8的，刚刚好，几乎跟油封一模一样大。好像拿英制的再合会比较顺，比较漂亮。对准了以后，轻轻的敲。像这个就还没有到底，有没有还有缝？
轻轻的敲就好，你不要太大力敲哦。然后检查看看油封有没有都到底。这边变化一点点。好，都到底了。然后里面这些润滑油把它抹平，然后就可以上车了。然后装之前记得这个边再检查一下，看有没有干净。然后垫片装上去，然后胶圈是料号是这个，这个是胶圈的料号，然后这个是垫片的料号，然后胶圈上去以后，顺着这个边慢慢滑，它就进去了。然后胶圈在上的时候要注意哦，你不要让它转，哦，你就顺顺的让它滑进去就好了。如果它转的话，它的某个地方就会变得比较细，就很容易从那边漏油。然后一样，外面给它抹一层油，薄薄的就好了。然后在装之前，记得稍微做一下检查，清干净。然后这边也做检查，确定都到定位以后，定位销差点忘记装，然后定位销放进去，好，定位销放进去。然后确定脏东西都有剔除以后，不要让里面有脏东西在里面。好，都没问题以后，就可以上去了。尽量平均的进去，胶圈才不会去咬住。摸一下，它应该都是平均的厚度。好，这样就可以锁螺丝了。拿到这边，发电盘这边的油封架就换完了。那后续的动作就反向做一遍就好。然后因为我赶时间，我等一下还要去喂猫，所以后面的东西我就自己慢慢，我自己装会比较快啦。那今天这个发电盘的油封更换就到这边咯，谢谢各位，拜拜。